最近中东地区又突然热了起来，伊朗对以色列发动了一次大规模空袭。起因是在4月1日，以色列空军轰炸了伊朗驻叙利亚大使馆，捉得了一批革命卫队的高官。从去年10月以来啊，类似的打脸伊朗已经遭受了好几次，这回哈梅内伊实在是坐不住了，誓言一定要还手。4月12日，美国情报部门通过媒体放出消息，在48小时内，伊朗就会出手。这几年间呢，稍有关注新闻的人都会明白美国情报的威力，他说要打，那就一定会打。只不过在某些地方，偏偏就存在一些不信邪的专家。不可否认，伊朗这片土地曾存在过文明的痕迹，但现在的这个神棍政权与任何文明都毫不相干。4月14日深夜，伊朗向以色列发射了约170架无人机、120多枚弹道导弹以及30多枚巡航导弹，随后便宣称约 50% 的导弹击中了以色列的目标，给敌方造成了重大损失。而以色列国防军则表示，近 99% 的来袭弹药被以方以及盟友的防空系统拦截，以色列人的日常生活未受到任何影响，仅一座空军基地遭到轻微损失，但并未干扰正常运作。至于这两种说法谁更接近现实，我相信你只要能接触外网的信息就不难辨识，唯一比较麻烦的问题可能是连接速度过慢，这在一些免费 VPN 身上体现得尤为明显。刚刚解锁区域的限制，却有了速度的限制，大家肯定不想追剧时一直卡影片加载吧，但用的人越多，速度就会越慢，甚至会直接掉线，瞬间让你重回拨号上网时代。而解决问题的方法也很简单，那就是疯狂堆料。Surfshark 的大多数服务器已经更新到 10GB 带宽，某些热点地区更是增加到 20GB， 并且后台工程师团队还会根据连接人数对服务器进行实时优化。反正我使用这么久，极少出现连接速度缓慢的问题。输入本频道的专属优惠代码徐某人的拼音，并选择默认的两年套餐，便可享受独家优惠，外加赠送三个月的免费时长。与此同时， Surfshark 保证在30天的试用期内无条件退款，点击置顶留言里的链接，便可直接跳转购买。 Surfshark VPN 不只是 VPN， 更是你身边的网络安全专家。之所以今天我们要详细解读这场袭击，不只是因为其规模大，也不是因为这是伊朗首次直接对以色列发动的攻击，更是因为它是一场复合化的空袭，包含各类弹道导弹、巡航导弹和无人机，从不同地点以不同方向按不同时间发动攻击。这就让我想到了小粉红们的一种说法，打台湾不需要登陆，不需要出动航母和歼20，只需要几颗远火无人机就能把鬼岛荡平。而这种打法就跟这回伊朗的袭击有异曲同工之妙，所谓实战中出真知。刚好我们就以这场真实案例来反省那个幻想中的场景。本质上来说，上述攻击模式都属于饱和攻击理论的范畴，其指的是采用大密度连续攻击的突防方式，同时在短时间内从不同方向、不同层次向同一目标瞬间发射超过其拦截能力的导弹，迫使防御方负荷过载，从而一起全面崩溃。最初仅限于海战，后扩展到海战以外的领域。不过呢，这并不是什么新兴的理论，而从50年代就已经诞生的苏式经典战术了。当时导弹技术方兴未艾，各类超音速战机也蓬勃发展，因此苏联红海军才想出了这套扬长避短、以量取胜的战法。具体来说，攻击时苏军的先导部队会高速逼近美航母编队，以光电手段定位高价值目标的位置，引导后续机队或船只发动密集的反舰导弹攻击。而你还别说，这种战术在50到70年代的冷战中前期是对美国及北约产生过一定的实质性威胁的。在50、60年代，受实际的装备技术条件限制，美国海军的舰队防空能力确实堪忧。当时装备的一预警机完全不具备可靠的下视探射能力，战机的导弹与雷达系统的可靠性也严重不足，舰队的防空数据情报交换、防空指挥引导系统的自动化程度也非常羸弱。这就导致当美军遭遇苏军大量超音速反舰导弹时，很难做到有效反制。所以在最初的20年间呢，美国海军在大战中的角色被限定在保护大西洋和太平洋的航运，是己方和盟友的运输船免遭苏联潜艇攻击，而不是一上来就跟红海军正面决战。随着苏联海军在60年代推出能在水下发射 P-70 反舰飞弹的攻击核潜艇，美军甚至认为其舰队在某些狭小水域的存活率不足一般，因此首要任务是及时撤出危险区域，避免成为第一波攻击的牺牲品。显然在这一阶段是攻击方占据优势，防守方处于劣势。
而进入70年代，双方的地位逐渐发生转变。我们经常听到一句话叫做最好的防御就是进攻，但似乎当时的美国海军并不这么想，他们认为最好的防御应该是更高效、更自动化的防御，于是便提出了一个名为新威胁提升的改良计划，希望把舰上所有雷达及征收设备获得的原始资料全部汇入同一个后端系统进行处理，进而产生单一的空域态势图像，目的是将整个防空接战流程加快，从原本老系统的至少5分钟缩短至1分钟以内，由此便诞生了先进战斗导向系统。当时的一批巡洋舰如加利福尼亚级、贝克纳普级都接受了这种升级，并在后续测试中展现了超越以往的防空接战能力。顺带一提，出售给台湾的四艘基德级也搭载的是这一系统。而后美国的装备技术逐渐与苏联拉开差距，12预警机不断感应其雷达系统，使其具备越来越强的下视探测能力。 F-14 与布什鸟的组合使得航母编队能够遂行远程警戒截击，新一代的 Link-11 数据链的应用也让舰队的空勤处理的及时性得到了大幅提升。只是美国海军的战术也由保存实力择日再战变成了主动诱敌外围决战。而到了80年代，使得提恩德罗加和伯克的相继服役，以及作战性能更全面、拦截率更高的宙斯盾系统的诞生，红海军的饱和攻击战术就被彻底的判处了死刑。而原本那些花了大价钱研发的傻大黑书也成为了一堆废铜烂铁。通过这一案例，我们能看到锚能克制盾的根本原因在于己方的容错率与敌方的攻击成本形成了死亡交叉。这该怎么理解呢？还是以这次伊朗对以色列的攻击来说，在伊朗导弹刚被推上发射架时，美军就已经通过天际红外预警系统发现了他们，并在之后对其进行实时追踪。伊朗南部边界距以色列有上千公里的距离，对亚音速的巡航导弹和活塞式的自杀无人机来说，这将耗费几个小时的飞行时间，意味着以色列与美国得以从容地区分这些目标。此外，除美、印、法等西方国家，这次约旦也加入在对伊朗导弹的拦截行动中。虽然其本身没有多少作战能力，但其给出了这片空域却对防空拦截有着至关重要的意义。和其他国家不同，以色列的战机其实也是防空部队的一部分，约旦让出领空，他们便得以频繁出动猎杀巡航导弹和无人机，这些动作都大大提高了自身的防空容错率，而容错率一高，敌方的攻击成本就下不来了。注意啊，饱和攻击不是一比一的交换，你有一枚防空导弹，我就射一枚进攻的导弹，而是进攻方为确保实现突防效果，必须让自己的火力超过对方的最大承载能力，你一枚我可能就得两枚甚至是三枚，让你防不胜防。而且这里还没有计算故障率，据说这一回伊朗就有近一半的弹道导弹根本没有发射成功，若算上这个，其需要的弹药数量还将更高。所以这也就是为什么伊朗仅出动了300多枚导弹无人机，以他的能力应该是可以射更多的。但我想伊朗革命卫队的高层也清楚，就算把全部家当都压上，也很难给以色列造成实质伤害。而万一消耗所有弹药的饱和攻击都没能把敌人干死，那接下来死的就一定是自己了。这其实也是饱和攻击理论的先天性 bug。 而既然如此，那不如放几颗礼炮意思意思，反正这仗本来就是打给自己的老百姓看的。然而中国既不是苏联那样的傻大黑书，也不像伊朗那样神神叨叨，而是一个后现代的工业四霸大社会，至少有些人是这么期待的吧。那么把攻击的组成部分替换成海量的远火和风群化的无人机，打造一个低攻击成本的饱和攻击 2.0 行不行呢？我个人觉得这在理论上依旧不成立。很多人都有一个误解，无人机很便宜，所以凭借无人机就能消耗昂贵的防空导弹。先前西方国家在红海不就用各式上千万的导弹拦截了胡塞武装的拼多多无人机吗？但其实那种情况不是常态，西方国家打的不是无人机，打的是对地区稳定的威胁。真正的反无人机作战还是得看俄乌战场。请问到目前为止，乌克兰的爱国者系统拦截了多少伊朗送给俄罗斯的见证者无人机呢？答案是一架都没有。看到你个空中三蹦子，爱国者通常是不会发射的，完全可以交给近程或野战防空武器来解决。防空作战最核心的部分在于警戒和识别，经区分后忽视那些低威胁度的目标，恰恰也是一种有效的防空手段。还有人认为可以把退役的歼六歼七通通改成无人机，这样不就可以获得一大批低成本的自杀无人机了吗？但这里面存在一个悖论，
只要你成本低，攻击效能就上不去。难不成无人化的歼六还能做出眼镜蛇机动吗？而且空中进攻的成本再低，也绝对低不过地面的防御成本，因为大不了它挖个洞躲起来就可以了。据说远程火箭炮这类武器的威力首先就具有较大的迷惑性，尤其是当人们看到那种万炮齐发的场面，就会觉得对面敌人肯定死无葬身之地了。但实际上，由于弹药尺寸的限制，火箭炮的威力通常是不如弹道导弹的，甚至连普通的深管火炮都不如。如果加上射程因素的话，在成本不变的情况下，射程远必然伤害低，射程远必然精度差，这是由物理法则决定的。所以在俄乌战争中，同样强调火力的俄军也只是在前期使用过火箭炮集群射击的战术，后面即便不考虑乌军的反制，这种乱射仪器的做法除了浪费弹药，也基本达不到任何战果。所以说以远火和无人机替代超音速导弹，这不是饱和攻击理论的进化，反而是一种瓦房电视的退化。从现实角度来说啊，无人机和远程火箭炮这些武器更适合在某一个攻击波士中充当诱饵或辅助角色，消耗防御方的弹药，削弱其士气。那么俄式饱和攻击不行，中式饱和攻击也不行，是不是说明饱和攻击这种战法就应该被完全淘汰了呢？也不一定啊。近期美国海军测试了反潜导弹的自主编队攻击能力，两枚从大黄蜂上发射的空射版拉斯姆和两枚从军舰上发射的海基版拉斯姆，在收到同样的目标咨询后，于飞行途中开始自动集结编队飞行，并依靠数据链来接收目标的更新资料。等接近敌军范围后，电子干扰大幅增加，因此拉斯姆与友军的讯号联系遭到切断，这也是对这类隐身巡航导弹的最大威胁。以往这种情况多半会导致导弹丢失目标而任务失败，但这一次四枚拉斯姆立刻切换为自动模式，并相互连接讯号，将彼此之间的讯息同步到最新情况，再继续执行攻击任务。换言之，美军的思路是通过提高单枚武器的打击效率，进而降低其整体的攻击成本。当然，如果硬要拼数量也不是不行，毕竟仅需出动四架 BEP 就能发射96枚的拉斯姆，96枚可自主编队自主攻击的拉斯姆，这足以摧毁这个世界上任何的舰艇编队。科技与战术是一个动态的发展过程，以前很厉害的战术放到今天不一定成熟，适合今天的战术也不一定能在未来发挥作用。对于旗鼓相当的对手来说，谁站在科技的最前沿，谁才能决定这场仗该怎么打。